在荣国府内有专门养马的场所，叫做马棚。在第39回里，贾母与刘姥姥聊得正起劲时，忽然听到外面一阵喧闹声，原来是南院马棚里走了水，急着了火。为此贾母唬得口内念佛，忙命人去火神跟前烧香。马棚一词只在此回出现过，在此之前，作者在第7回曾提到宁国府的养马场所，但写的是马圈，焦大受惩罚时就被拖去了马圈里。第71回里，2个婆子因对尤氏不公而受惩罚，被捆起来交到马圈里，派人看守。可以判定，马棚也称马圈，它的地点是府中的南院，应当是在二门外。当时的富贵大家族必有马棚，因为许多人外出都得靠骑马。书中曾多次写宝玉骑马，第19回他带明烟去袭人家，第29回他随贾母等人去清虚关，第43回他与明烟去郊外寻找刘姥姥湖州的庙，都是骑马而行。第52回宝玉外出拜客，他在府内就开始骑马，李贵等6人与明烟等4个小厮步行相随。到了角门，门外又有李贵等6人的小厮并几个马夫，早预备下10来匹马砖后，众人各自上马，前引棒为第一阵烟去了，队伍颇为壮观。由此描写可以知道，荣国府圈养的马匹却有不少，而马夫恐怕是府内级别最低的奴仆。作者在第63回里介绍到，贾府2宅皆有先人当年所获之囚赐为奴隶，只不过令其饲养马匹皆不堪大用，马夫们的子孙都是家生奴才，估计还是继续干养马的活。第15回里，宋秦可卿灵柩去铁剑寺时，宝玉先是骑马，后来王熙凤劝他别学他们，候在马上，于是姐弟2个乘车同行。在书中，车是女眷们常用的交通工具。当写到协夫人、王熙凤与尤氏等人进出时，可看到他们都是乘车，实际上除贾母外，其他女眷一般都是以车代步。尽管宁国府与荣国府只是隔街相望的距离，按第75回的说法是只几步便走了过来，但他们也是坐车往来。这可是件兴师动众的事，因为宁国府与荣国府之间的宁荣街是百姓可以行走的公共场所，每当有女眷在2府间往来，两边大门上的人都到东西街口，早把行人断住，以保证他们的安全通行。书中提到荣国府第3种交通工具是轿子，如第16回里听说元春晋封为凤藻宫尚书，加封贤德妃后，贾母等人都得进宫谢恩，于是都按品级大装起来。贾母带领邢夫人、王夫人、尤氏一共4乘大轿入朝。第53回写过春节时，又可看到有贾母有告封者，皆按品级穿朝服，坐8人大轿，带领着众人进宫朝贺。可是在第59回里看到的却是贾母带着荣妻坐一圣驼轿，王夫人在后亦坐一乘驼轿，这次是护送老太妃的灵柩去灵地，就不能坐8人大轿了。从该回中连日收拾驼轿器械一语来看，这驼轿估计平日里不大使用。第15回描写秦可卿出殡时有一细节，彼时贾珍带贾蓉来到诸长辈前让坐轿上马，因而贾赦一辈的各自上了车轿，贾珍一辈的也将要上马。这里可以了解到一个信息，骑马还是坐车或是坐轿，甚至是什么规格的轿子，在不同场合因个人性别、辈分与资历都是有讲究的。贾母是老祖宗，又是高龄，他在荣国府内的行动也离不开轿子，不过此时不是按品坐8人大轿。第50回里写到贾母围了大斗篷，带着灰鼠暖兜，坐着小竹轿，这种小竹轿在第41回中又称为竹椅小场轿，贾母围着斗篷坐上，2个婆子搭起。这一细节描写与第56回中薛宝钗论述婆子们辛苦时所说的抬轿子、撑船、拉冰床、一应粗糙活计，都是他们的差事正相呼应。薛宝钗亲眼见过婆子们的辛苦，她与李纨、探春代管家务时，每天晚上都要带领园中上夜人等各处巡查一次，大观园里各房都要走到，可不是件轻松的事，于是他们便做了小轿，这是工作的需要，而抬轿子的就是那些婆子。
在第14回里，作者用了不少笔墨写王熙凤对秦可卿丧事的料理周全，她临出殡前又预先逐细分派料理，其中包括派荣府中车轿人跟从王夫人送殡。这里的车轿人是专职服役的奴仆，荣国府显然是将车与轿合在一处管理，该机构当称为车轿房。同样是在第14回，为了符合丧礼装饰的规格，需要打车轿上的网络。王兴媳妇拿来的单子上开明大轿2顶，小轿4顶，车4辆。大轿是指8人抬的轿子，专供贾母等有诰封者乘坐，小轿在书中又称为4人轿。除大轿与小轿外，车轿房里还应有竹椅小轿，它实际上是2人抬的竹椅，要保证李纨、探春与宝钗代管家务时的巡夜，竹椅小轿至少有3辆。王兴媳妇那张单子上的大轿2顶，小轿4顶，车4辆，应该是荣国府车轿房的常备数，这些足以对付府内平时的使用。可是遇上府中人同时外出，显然就无法应对了。作者在同一回描述秦可卿出殡景象时写道：堂客算来亦有10来顶大轿，30-40小轿，连加下大小轿车辆，不下110余乘，除去外来堂客的轿子，宁荣两府的大小轿车辆当为60余乘，荣国府当为30余乘，他常备的车轿肯定就不够用了。第29回写道，贾母率众人去清虚关打轿时，出动的车轿更多。贾母坐一乘8人大轿，李氏、凤姐、薛姨妈每人一乘4人轿，宝钗、黛玉2人共坐一辆翠盖朱缨8宝车，迎春、探春、惜春3人共坐一辆朱轮华盖车。然后还有个人的丫鬟亲随，又连上各房的老嬷嬷奶娘，并跟出门的家人媳妇子，乌压压地占了一街的车。贾母等已经坐轿去了多远，这门前尚未坐完。这次动用了1乘大轿，3乘小轿，王夫人因病未去，即使她也去，府内的常备轿子也够用了。可是要形成乌压压的占了一街的车的壮观景象，绝非府内的常备车所能应对。荣国府肯定也不会为此就购置许多车辆，因为这样的需求毕竟是难得一遇。车辆一时不够的矛盾其实不难解决，方法就是去雇车。第19回李宝玉私自到袭人家看望，送他回去时为避免碰见人，袭人就命他哥哥去或雇1乘小轿，或雇1辆小车。既然雇轿或雇车是很方便的事，车轿房也就只要照料常备的车轿椅，应对日常的需求就可以了。